今天我要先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有味道的故事。美国海军导弹驱逐舰班福特号在南海因设备故障断电了4天，不过问题不算严重就是厨房不能用，厕所不能用，空调不能用，就连饮用水也无法正常供应而已。既然饮用水供应都成了问题，那么洗澡这种需要淡水的活动估计也就别想了。所以我猜那几天的班福特号闻起来应该就像是过期的鲱鱼罐头。根据美国海军学会新闻网的报道，这条船是上个月24日在印太地区执行例行任务期间发生故障的。针对这一情况，美国记者向第7舰队发言人科莫中校提出了一个直击灵魂和括约肌的问题：船员们在这段期间是如何处理排泄物的呢？然后科莫中校拒绝回忆以及回答这个问题。我跟大家分享这则新闻完全没有要嘲笑人家的意思因为这条船已经服役了30年，有点毛病很正常。放眼全世界，能让一条服役了30年并且搭载着复杂武器系统的盾舰继续正常服役的国家凤毛麟角从这个角度来说，美国还是挺牛的。但是出了这样的问题之后又让我不得不追问一句：为什么堂堂美利坚今年就像是命里放马桶一样，3天2头就要搞出这种有味道的新闻呢？我猜这主要是因为美国海军的军舰这些年经常超期部署。就比方说林肯号航母，超期部署了200多天，舰上自杀自残的事情隔三差五就会发生那么1、2件。因为美国造船能力严重崩坏，新舰交付遥遥无期，所以只能让这些老船硬扛。美国海军2023年决定让班福特号继续服役到2035年。一艘设计寿命只有35年的船，却要硬扛45年。而且这种延长服役时间的做法，它不是个例它已经成了美国海军近年来的普遍做法。光是去年1年，美国就一口气给12艘老旧驱逐舰强行续了一波命。可是如果一味硬扛而不解决结构性的问题，那最后的结果必然就是人会崩，马桶会崩，美元也会崩就在这条船漂在南海和马桶战斗的那几天，美国财政部卖了一批30年期的国债，收益率 5.216%， 是25年来的最高水平。我知道很多朋友对这个数字没有概念，不要紧，我稍微解释一下，您各位就明白了。这个数字描绘的其实是这样一幅画面：你们村里平时那个开豪车住豪宅的首富，经常跟村里的乡亲们借钱。在过去几十年的时间里，他只要喊一声我要借钱，给2分利，全村的乡亲们即便是砸锅卖铁，也会想方设法把钱借给他，因为他能够稳定的给大家提供收益，而且大家相信他的人品以及他的还钱能力。可是这一次他借钱的时候，大家好像不太愿意借给他了，于是这个富豪没有办法，只能一路把利息加到 5.2 分利。这个时候大家才慢吞吞的掏出钱包把钱借给首富。但是这事儿它很奇怪因为美国当前的经济数据在全球范围内其实并不差。就比方说就业、消费、企业盈利、科技领先地位这些基本面比绝大多数经济体都要强那乡亲们怎么突然就不想把钱借给他了呢？可能有朋友会说，是因为美债的规模太大乡亲们担心美国借钱太多，所以就不愿意再借给他了。这种想法呢，你套在某一个人的身上是成立的，但是你放到一个国家的身上，尤其是像美国这样的国家，那你就彻底跑偏了。你盯着美国债务的绝对值或者它占 GDP 的比重是没有意义的。美债规模到底多少算个多，是没有一个绝对标准的。日本债务占 GDP 的比重更高，已经干到了 GDP 的 200% 以上，但日元长期低息，稳如老狗。因为在过去几十年的时间里日本只需要不断的借新债还旧债就可以了其实美国也是同样的情况。所以问题的关键不在于债务的那个绝对值，而在于乡亲们愿意以什么样的价格持续的借钱给他。那么究竟是什么样的原因导致美国必须拿出25年来最高的利息才能借到钱，以及军舰上的那个马桶到底跟美元有什么关系呢？这个问题它说简单也简单，说复杂也复杂要我解释，其实一句话就够了，那就是信用货币的底色是暴利。稍微解释一下这句话
就是我们现在已经非常习惯使用的那个钞票，它之所以具备价值，是因为如果你不承认它是钞票，就会有人负责来超度你。随便举个例子，当年在伊拉克有个叫做萨达姆的大爷，还有利比亚有一个叫做卡扎菲的大爷。当年他们俩被美利坚当众超度的重要原因之一，就是他们都质疑了美元的价值。说的再直白一点，美元之所以能够在全球充当硬通货，不完全是因为美国的经济好、科技实力强、债券市场深，而是因为在过去几十年的时间里，美国拥有几乎无人能敌的军事投送能力。就像村里有2户人家这2户人家家里都很有钱，一户人家呢只有姑娘而另一户人家有5、6个儿子，那么他们在村里的话语权的权重那是完全不一样的。谁敢公开挑战石油用美元结算的特权，或者大规模抛售美债，那美国就会来民主自由你你家里呢就会突然长出压根就不存在的大规模杀伤性武器。一个国家的银行系统和这个国家的国民的人身安全就会开始受到威胁。所以说，暴力才是信用货币最后的担保人。可现在的问题呢，也恰恰就出在这里。过去几十年，这套暴力信用体系运作的天衣无缝，美国造船厂源源不断的下水新军舰，美军在大洋里各种搞自由航行，全球供应链和航道都被拿捏得死死的。于是全球资金甘愿接受极低的回报率，也要把钱塞给美国财政部，然后美国人又用借来的钱继续养着全世界最庞大的军队。可是当村里人突然之间看到那个扬言要在南海遏制中国军事影响力扩张的美利坚海军的主力战舰居然和马桶搏斗了4天，那外界看到的已经不再是一条老船发生了故障，而是一种信号。尤其是这类信号反复出现的时候，大家就会想，那个曾经能够同时在全球多个战场维持绝对优势的军事机器，现在好像已经有点力不从心了。美国海军越来越拉胯，不是士兵的高筒水平降低了，而是因为它幕后的那个工业制造体系已经锈迹斑斑。我们姑且先不去讨论美国新一代的主力战舰什么时候能够下水，现在就连它维修自己现役战舰的能力也变得越来越惨不忍睹。美国洛杉矶级核动力攻击型潜艇博伊西号自2015年完成最后一次部署之后，就因为不符合潜水安全标准而被禁锢在码头里等待大修。美国海军用了10年的时间，花费了大概8亿美元，终于是成功的让这艘潜艇直接退了役原本生命垂危的病人现在终于安详地闭上了双眼。用了10年的时间，花了8亿美元之后整条舰艇的维修进度只完成了大概22%，还不如直接重新造一条来的划算。2021年在南海撞山的海狼级核潜艇康涅狄格号，到现在为止差不多5年过去了，还没有修好。而在同一段时间里，中国服役了1艘电磁弹射航母，至少2艘075两栖攻击舰，4至6艘055大驱，至少10至20艘052D 驱逐舰，054A 和054B 这种小型护卫舰大概10至15艘，攻击型核潜艇4至8条，两栖舰、补给舰、辅助舰若干。一边呢是5年修不好一艘潜艇，一边是5年下水了一整支舰队，到底谁在围堵谁？这个乡亲们又不瞎，对吧？美国经济的基本面明明还不错，但是它的偿债收益率却在升高，黄金的价格也在造反。这是因为市场看的不只是经济报表，市场还得看美国的军舰到底能不能打。如果军舰上的马桶3天2头就要罢工，那经济数据再漂亮，美元也很难硬得起来。美债现在不是卖不出去了而是为了把美债卖出去，美国财政部得支付更多的利息。这就是市场在明确地告诉你，曾经那个被视为无风险资产的美债的风险正在快速上升。这种风险的上升，一方面来自美军近期各种拉胯的表现和川宝各种迷之操作我看到昨天川宝又在威胁要轰炸阿曼，还说自己跟金将军的关系很好，要减少美韩之间的军事演习。川宝这些只图一时爽的嘴炮，其实都是在增加美债的持有风险。8月19日，美国财政部还要再拍卖160亿美元的20年期国债。我相信到时候川宝的嘴炮杀伤力会很好的反映在这批国债的收益率数字上。
但真正重要的问题其实也不在于川宝他到底说了什么做了什么，而是美国所仰赖的那一整套金融系统在美军的暴力输出能力受到质疑之后，正在反噬美国自己。大家都知道，最近美国和日本联手干预了外汇市场，试图稳定日元汇率。刚开始的时候呢，的确是起到了一些作用，可仅仅2周之后，日元汇率就再次被干到了1美元兑160日元。渡边太太们在美国武德充沛的时候，是美元资产的坚定捍卫者。可是当美军连霍尔木兹海峡以及曼德海峡都无法打通，美债长端利率飙到 5.216% 的时候，渡边太太们就不再是忠实的盟友，而是最冷酷的掠食者。美日联手砸了上千亿美元去干预汇市，强行拉升日元。贝森特为此还不惜来了一段擦边表演，但就跟我们当初分析的一样，这种干预是没有意义的。美日联合干预刚结束，套息资金就立刻杀了回来，继续低息借日元，卖出日元买美元，继续吃利息。所以这就构成了一个让华盛顿非常抓狂的死亡三角闭环。首先咱们来看第一个角，如果想要救日元，那么日本就得大幅加息。那么从家庭主妇到保险公司再到日本央行，他们都会把手里的美债往市场上抛，庞大的日元套息交易就会崩盘平仓。他们手里持有的 1.1万亿美债当中，就会有很大一部分被甩卖变现，这会瞬间把美债的收益率推向更加失控的方向。美国今天的财政状况根本就承受不起。另外一个角，渡边太太们可以继续疯狂套利抛售日元，再加上霍尔木兹海峡的危机，不仅会让日本的进口通胀爆表，更是向全村宣告，堂堂美日两大经济体联手，竟然连市场上的套利资本都收拾不了，实在是丢不起那个人啊！而且如果日本的通胀失控，那么最后日本央行必然会出手加息捍卫日元。如果事情真的发展到那一步，那么日元的套息交易还是会被彻底扭转，这对美国来说也非常的危险。最后，如果美联储想要降息，拉平美日两国的利差水平，那么美国自己的通胀又会失控。一旦霍尔木兹海峡或者中东局势持续的脱离美国的掌控，油价暴涨的风险始终存在，那么美联储降息的空间就几乎不存在，美债利息就得持续的挂在高位。所以说到这儿，不知道您各位发现了没有，这套运行了半个世纪的西方金融逻辑，在美国无法解决伊朗问题的情况之下，正在全面反噬他自己。100年前，大英帝国的皇家海军号称世界第一，那个时候的英镑它凭什么值钱啊？凭的不就是这支海军吗？你敢质疑英镑，那么这支海军就可以随时送你上路。后来二战爆发了，英国人把远东舰队抽调回了老家。1942年，新加坡沦陷，8万英军向3万日军投降，8万对3万，还是守城，最后投降了这也是英国历史上最大的一次军事投降。从那一刻起，全世界就看清了一件事儿，英国海军独霸大洋的时代已经结束了。货币的霸权从来不是靠嘴说出来的，得靠军舰撑着，军舰开到哪里，信用就出现在哪里。如果军舰垮了，那么货币霸权的垮塌就只是一个迟早的问题而已。今天美元又站在了当年英镑的位置上，美军天下无敌，美元绝对安全的神话正在被一件一件的小事戳破。一艘在南海漂了4天的鲱鱼罐头，一群如过境蝗虫般的渡边太太们，还有一个被美国威胁要轰炸的中东盟友。这3件事看似八竿子打不着，但说的其实都是同一件事，那就是当暴力威慑开始出现裂痕的时候，货币的霸权也就会跟着开始动摇。一个马桶照见了美元的底牌。